欢迎收看第1164期北京不静音。今天呢，我们继续来聊钱的事儿。关于中国经济啊，现在究竟是通胀呢，还是通缩，还是滞胀啊？这是经济学的3个专有名词啊，很多人是搞不清楚的。那我今天做了一期北京解构啊，给大家完全的分析清楚。首先啊，我们用大白话解释一下啊，很多人理解通胀啊，就是东西越卖越贵。那通缩就是反过来啊，东西越卖越便宜。为什么便宜呢？需求不足啊，那就是说你手里有钱，但你不敢花啊。为什么不敢花啊？那你可能是有这个失业的情况啊，有这个整个社会环境的这个给你的体感啊，你不敢花这个钱。那东西越便宜，你越不敢买呢，需求不足，那企业就挣不到钱，对吧？那利润就下降。那企业就得节缩成本，从哪儿节缩呢？可能就得裁员啊，那就会造成社会上更大的失业啊，那大家就更不敢花钱啊，需求就更萎缩。你看，这就是一个漩涡。那什么是滞胀啊？滞胀跟通缩的共同点啊，都是说经济不好啊。滞就是停滞嘛啊，经济不往上发展，停滞啊。那胀是那个通胀的那个胀，就是说滞胀和通缩的区别在于，通缩是价格越来越便宜啊，滞胀呢是价格越来越贵啊，也就是说经济又停滞，但它价格还越来越贵。那中国的这个经济啊，从目前的表象上来看啊，它是很像通缩的，对吧？因为价格还是稳得住的啊，并没有涨上去。当然经济是不好啊。那我原来做过一期节目啊，分析说中国经济实际上是滞胀。那但是你从表面数据上看不出来啊 ，CPI 什么的看不出来，对吧？那我们今天来好好来聊一聊啊。我不是说预言啊未来会走向滞胀啊，我是想把这个更深层次的原因啊给大家分析清楚。因为很多人会觉得说中国不会滞胀。因为呢，中国跟这个一般的市场经济不一样，对吧？因为中国政府有非常强大的这个价格干预能力啊，你比如说电价、水价啊、天然气、公共交通啊，包括医疗啊，甚至一些食品、粮食，都可以这个通过政府的手来调控，对吧？有国企有地方政府、中央政府的补贴什么的。那有人就说了，如果中国政府它一直都能有能力把这个物价压住，那就没有滞胀了，对吧？经济不好归不好，但是价格不会涨上去，是吗？那我们就来好好聊聊啊。首先呢，有一个，就我们今天这个标题啊，就说有可能你的这个日常消费品的这个物价没有明显的上涨但是呢，人们却越来越穷。CPI 这是一个就是 Consumer Price Index 就是说这个叫消费者的这个价格指数当然这个一般是指这个日常消费品中国政府对于 CPI 这个指数公布出来一直控制的很好，那也就是说表面上让你看起来物价是稳的，对吧？但是呢，在这种情况下呢，有一种体感会往后中国人会越来越感受到，就是你的生活品质还是在下降，价格可能没动但是甚至更便宜一点，但是你的生活品质却在下降。这是怎么发生的，对吧？因为政府呢可以控制价格，但是它控制不了成本，就是一个成本政府的手中共的手可以不让这个成本的上涨出现在最终的这个价格里，但是它一定会出现在一个地方吧？那不能凭空消失的这个成本，对吧？所以会出现在哪里呢？出现在人们的工资单里，出现在你去找工作的时候那个工作机会里，出现在你买到的这个商品的这个品质里，原来是不错的，现在下降了。那出现在你的平时的一些公共服务包括税费，或者说你去外面办事的时候你那个排队的时间，以及呢你家庭整体的这个资产在缩水。
最终成本会摊在这些地方啊。所以我们想聊的就是未来啊，中国人你到底会付出什么样的成本，你才能维持和今天差不多的生活品质，对吧？那当然了，我之前说中国是智障啊，这个话可能说有点超前啊，因为目前还没有，对吧？我们截止到2026年啊，现在8月啊，我们看看上个月7月份的数据啊，就 CPI 同比上涨只有0.5%，对吧？你扣除食品和能源之后的这个核心 CPI 同比上涨也只是0.9%啊，所以你至少从消费者价格上来看，中国现在还不算是高通胀，是吧？但是呢，你从另外一边来说啊，就是需求仍然是偏弱的。就7月份啊，这个制造业的这个 PMI 啊，这个指数啊，这个指数就是采购经理人的一个指数啊，就是它大概有一个叫枯荣线啊，荣枯线啊，50。如果这个指数低于50，那就意思就是在收缩啊。经济不好啊，如果高于50，那就表示在扩张啊，这个经济还不错。那这中国这个数现在是49.2啊，也就是说，从企业的角度来说，在告诉你市场需求是在回落的啊。那上半年中国的社会消费品零售这个总额啊，同比只增长了1.3%啊，让房地产开发投资下降18%，新建商品房这个销售面积下降11.6%。销售额下降13.6%。那 IMF 啊，就这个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啊，那么今年2月份对中国的判断仍然是说是国内需求长期疲弱，那有可能让这个通缩压力固化啊，还在说通缩啊。好，我们先从这个逻辑往下聊啊。那如果这种需求不足的状况持续下去，但是另外一边呢，你成本又在上升，那中国会怎么样呢？那有一组数据很有意思啊，你比如说刚才说的7月这个 CPI 只有0.5%，对吧？涨了。那但是还有一个数据叫 PPI 啊，就这个 Producer Price Index 啊，就是这个生产者价格指数啊，就是说工业生产者的这个出厂价格同比上涨了3.5%啊。还有一个数值呢是工业生产者这个购入啊的这个价格也是同比上涨了5.5%，大白话就是成本在上涨啊。那很有意思的就是说，这揭示一个问题啊，就是企业的成本和普通居民你最后看到的这个商品价格，这是两回事了，对吧？成本涨了，但是最终你的这个买东西这个价格没有立刻的涨，那这是为什么呢？那很有意思啊，因为我们想，如果你是一个需求非常疲弱的市场，就像中国现在这样，如果你的成本涨了10%，那理论上如果是一个纯粹市场经济，那你的最终售价你也涨10%嘛，对吧？你的利润才能维持住，对吧？但问题是在中国，企业不敢涨这个价格，不敢涨啊，因为你可能别的公司还在给你卷，人家不涨，你这边涨价，你客户就跑了，所以怎么办？只有一个办法，就是你自己把这个成本吞掉啊。那我觉得有一个东西那很有意思啊，就是说中国的普通老百姓觉得东西没涨就不担心了，是吧？那我们给你算一算你的隐形的生活成本的账啊。你比如说一家企业啊，原本生产这么一个商品，成本是80块钱啊，那我卖100块钱。对吧？毛利就是20块，对不对？那你现在原材料、能源、物流什么这些成本都上升了啊，成本从80变成90了，那你得至少把价格提到110，你才能挣这20块钱毛利吧，对吧？但是现在不行，你现在就还是卖100。那好，现在从表面上来，这就是中国现在现状啊，大家听着啊，表面上来看物价没涨，东西还卖100，对吧？那我们可以夸呀，政府不错啊，这个物价稳住了，稳物价成功。公布出来的这个 CPI 指数也非常漂亮，但是企业受不了啊！企业原来有20块钱的利润，现在就10块钱，那他怎么办？怎么应对？几个办法吧，比如说减员喽，减少招聘，是吧？工资也别涨了，那原来的一些奖金取消吧，啊，那实在不行就裁员喽，
啊，或者把一些正式员工改成外包啊，延长你的工时什么的，然后就往下压供应商啊，你给我的成本你得给我便宜，对吧？本来企业的这个利润里有一部分可以拿去做研发啊，现在也要减少。那你看这个事情，商品没有变贵，是吧？但是呢，最终呢，你就发现你购买这件商品呢，你本身的能力在下降，因为企业的这些裁员最终都是影响到这些务工人员啊，对吧？你比如你原来一个月挣1万块钱，你现在比如还是挣1万，但是你比如年终奖没了，或者现在你从1万变成9000了，啊，或者说你可能你家里的你另一半失业了，啊，或者说你的孩子啊找不到工作。那你对于整个家庭而言，你的生活成本到底涨了还是没涨呢？表面上看物价没涨啊，你原来买这个东西100，现在还100，但是你整个家庭的这个生活成本还是涨了的，对不对？因为你这生活成本不是简单就这商品卖多少钱嘛，真正的生活成本啊，大家记住是，你想过同样品质的生活，你需要付出多少劳动啊？你比如说，吃一碗面啊，这面啊永远的都是卖10块钱。原来呢，你可能工作20分钟，你可以买得起这碗面。现在你要工作30分钟才能买得起这个面。那你从经济生活的角度而言，这个面就是变贵了呀。10块没变，但它就是变贵了，对吧？所以单纯只看政府公布的这个 CPI 指数是会让人们产生错觉的啊，因为 CPI 只是告诉你这个东西的最终这个售价，尤其是消费品的这个售价改变了多少，但它不会直接告诉你说你获得这个东西，你的这个能力变了多少。那接着第二种隐形成本啊，就是说企业呢不涨价啊，就这售价不敢涨，是吧？但是它会给你一些更差的东西，对吧？就比如说一直在不涨价，那它当然它一直亏损啊，对吧？那怎么办呢？那我只能是降低品质了。原来可能这东西500毫升，我现在变成450毫升。原来这个同样售价这一包装里边有10个这东西，现在改成8个，对吧？那这还算好一点的呢。那还有比如说我原来用很好的原材料给你生产这食品啊，现在换成一些便宜点的，对吧？原来保修3年，现在保修1年什么的。原来比如服务啊，我给你客服24小时，现在你找不到人了啊。原来给你送货上门，现在你得自己去这个驿站自己去拿，等等等等的很多东西，就是表面上看价格没变，但是你真正得到的东西变少了啊。所以这个也是啊，就是我们讲通胀啊，不是说永远体现的是说原来卖10块钱，现在变成11块钱了，这就叫通胀。不是啊，你比如原来卖10块，现在还卖10块，但是你用10块钱你买到的东西品质差了，这也是一种通胀啊。所以你看，中国如果未来啊进入一种经济啊长期的低增长，但是呢各种成本又上升，那最终的这个终端的售价啊，你又受到这个中国很内卷啊，就是巨大的竞争压力，再加上中国政府的稳物价的这种行政压力。在这种环境下，我不敢涨价，对吧？最终啊，因为成本还在涨，最终还是会进入一个通胀。那你当然加上如果经济持续不好，加在一起就是滞胀啊。那这是一种什么样的通胀呢？就是叫品质通胀啊。就是说，就刚才已经讲了，对吧？你品质在下降，这是一种品质通胀。这你普通人会感受到的啊，你会感受到。那好，接着我们说第3种这个隐形成本啊，就是政府帮你把这个价格压住了，是吧？好，这就是很多中国人寄予厚望的啊，就觉得没关系啊，有这个集中力量办大事的政府啊，有这个耍流氓的政府啊，它可以把这个物价稳住，这是中国很特殊的地方，对吧？你涉及到一些基本民生的价格，政府就可以通过行政定价指导这个价格，包括补贴啊，再加上国企一块来干预这个事儿啊。那比如说啊，某一项公共服务实际的成本涨了，政府可以说不许涨啊，你必须给我维持住这个。那这个差价怎么办呢？政府补贴，或者就让这个国企啊先承担。
那这个办法在短期内是有效的啊，是有效的。有的时候当然也是必要的啊，但是问题就是，还是这个问题啊，就是中国人很多不理解的，你政府不是一个能够凭空创造出财富的一个神吧，对不对？它钱哪儿来的呢？政府的钱你拿去补贴的什么这些钱都是哪儿来的呢？你政府补贴100块，比如说我替你这个居民啊，我替你补贴100块，啊，你这个电价水价不涨啊，我来补贴，但是这100块哪儿来的呢？那不还是从你的这个左口袋拿出来的吗？从另一个地方拿出来，然后补贴在这里了吗？那比如我们看看数据啊，今年上半年，中国地方政府的国有土地使用权啊出让收入只有9778亿，同比下降了多少呢？31.5%。整个地方政府性的这个基金预算啊，本级收入下降25.6%。这到底意味着什么啊？就意味着你原来是靠卖地挣钱嘛，对吧？房地产啊这些东西，你拿到这些钱，你可以搞基建，搞补贴啊，搞这个大量的公共支出。现在没了，这个钱没了，但是政府你还在继续办呀，我政府没说关门啊，对不对？对，中共还得一直拿着这个权利呢。那你只要政府办下去，你就得承担呀，养老、医疗啊、教育、债务啊、公共设施运行啊，比如地铁运行等等的这些成本。那你不是说我土地我不能卖了，我挣不到钱了，我就这些投入这些成本就不用支付了，对吧？那怎么办呢？那这个运行成本，整个维持这一个城市啊，你这个运行成本，你就得重新去寻找为这个事情买单的人吧。谁买啊？那不还是企业和这个老百姓买吗？通过税收啊，通过罚款呀，通过什么各种的，对吧？所以我觉得我们现在应该盯的就说，不是那个商品价格啊，更要关注那个公共服务的价格，对吧？很多人啊，现在中国人一说这个通胀啊，那就是去超市看那个物价，比如说看看猪肉多少钱啊，蔬菜多少钱，大米多少钱，然后就在网上就发了，哪来的通胀啊？都是这些反贼胡说八道啊！没有通胀，价格稳得很，甚至还便宜了。但是你一个家庭的负担啊，不只是说我买一个车、买个手机，然后买点衣服和这个吃的，对不对？你还有很多水、燃气、供暖、物业费、垃圾处理费，你的医疗、养老、教育、交通，各种各样的花费吧，对吧？这些东西是你必须要用的啊。那很有意思的是，就是中国的政府的关于这个价格政策啊，其实一直有在往这个叫使用者付费这个方向去做制度调整，不是没有在做的啊。比如说国家发改委2025年的时候啊，就在谈完这个价格治理啊，就说一定要划清政府投入和使用者付费的这个边界，要完善公用事业的这个价格机制啊，你包括什么垃圾处理啊，要计量收费啊，污水处理收费啊等等。这个在“14.5”这个价格机制改革方案里也提到了啊，就是说要让这个收费啊慢慢能够合理，能够盈利，到达这么一个水平。那当然不是说马上的啊，中国所有的垃圾费、水费、什么医疗费都要暴涨，不是说马上就会发生，但是这体现出了一个制度方向，就是说你的这个公共财政啊，你不能够无休止、无限制的去补贴。政府也有没钱的时候啊，后面补贴不动的时候，他其实之前这个话已经说出来了，就是公共这些服务啊，最终还是需要有人来买单的。那谁来付这个钱，对吧？政府肯定要付啊一部分，但是付不起了，那你谁使用谁付呗，很简单，对吧？所以你在未来的中国就会有一种很奇怪的生活体验。什么感受呢？就是你比如说啊，可能汽车啊越来越便宜啊，电车越来越便宜，
电视也越来越便宜啊，就这些家电啊，衣服可能也越来越便宜啊，网购啊9.9块包邮啊，是吧？但是啊，还有很多东西你躲不掉的，你在生活里活着，你的那些支出啊，慢慢在变贵啊。你比如说啊，一个家庭啊，我可以不买新手机，对吧？新的 iPhone 出了，我不换了啊，车也先不换了，衣服也先不买了，这些都可以。但是你不能不看病吧？啊，你不能不用水，物业费你不能不交，是吧？养老、孩子上学，就这些支出，那这些都是生活成本呀。这个是在这个 CPI 里不能完全体现出来的啊。那这就是可选消费品在 CPI 里能体现出来。我刚才说的那些是不可选的生活成本。那这里边其实已经有一些眉头了啊，对吧？你比如说刚才我们讲的中国这个上个月7月份这个 CPI 这些指数，对吧？啊，你看起来几乎没有什么通胀，但是啊，同一份数据里还有什么数据呢？医疗保健价格同比上涨2.9%，啊，医疗服务价格同比上涨4.3%，啊，就开始了，啊，这是一个非常值得观察的信号。这个当然了，这个你现在看4.3%不是什么一个很大的灾难性的数字，是吧？但是呢，我觉得你得看到就是，总体物价很低啊，和你在生活中的某些不可避免的支出它在升高，这两者是可以共存的。所以你看，它就是，很有意思啊。你比如说，未来中国人啊，打开新闻啊，国家统计局说啊，我们 CPI 只有什么0.8%什么的，觉得啊没事，物价没涨是吧？但你实际上感受到就是我的生活越来越贵，越来越贵啊。那么接着讲啊，还有第4种这个成本，这就更加残酷了，就是你的资产在跌嘛，啊，那这个是中国啊和一些普通的一些通胀的国家很不一样的地方啊。我们想象一个通胀的社会，房子涨价，股票涨价啊，工资呢涨1点。然后呢，这个平时你的这些消费品啊、日用品也涨价，这是一个普通通胀的社会，是吧？但是呢，如果你是持有一些资产的，你可以去抵抗这个通胀，对吧？因为你房子也在涨嘛，是不是？但是未来中国的一个情况是说，你的资产在通缩啊，对吧？你的房子，比如说你，假设300万的房子啊，你现在跌到240万了。那你就是家庭账面上少了60万啊，对不对？啊，那60万是多少？就20%吧，你的资产缩水20%，但是你的每天要用的这些水呀、电呀，并没有便宜20%，就没有跟着便宜，对吧？你的医疗、孩子教育、养老这些都没有便宜，你食品也没有便宜，但是你的资产缩了20%，这就是一个非常痛苦的一个财富效应了，对吧？你看，我们就说，因为中国家庭很大部分的这个财富是跟这个住宅相关的，是吧？但是你这个资产，你只要一缩水啊，你平时的这个生活成本可能还没变，但你资产一缩水，它马上就能产生一种贫穷感啊，就是说一个家庭啊，中国人感觉我到底是变得有钱了还是没钱了？他不是说从我这工资涨了这个几百啊，还是少了几百，他不是从这儿去感受到的，他就是看，比如我的房子，对吧？比如原来值1000万，啊，现在值200万啊，假设那就有巨大的差距，对不对？所以这个加起来就是你的真正的家庭的资产负债表里就能体现出来了，啊，那当然了，有人会说了，那中国人的这个收入其实还是在增长的，对吧？这个数字我们不能回避啊。2026年今年上半年。这国家统计局说的，全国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是22981元，那同比就增长5.2%啊。那扣除这些价格因素，实际增长4.2%。所以中国人的这个收入还没有全面下降，对吧？但是呢，还是有两个数字很值得注意啊，就是说全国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中位数是19036元啊，就是平均数刚才是22981元，对吧？好，还有一个指数
上半年居民人均消费支出只增长了3.7%，那实际增长只有2.7%。那城镇居民的实际增长只有2%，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中国人啊，不是说完全的这个收入没有增长，但是大家还是不敢花钱，就这消费不增长，为什么？可能今天看看口袋里的钱还有，但是我不敢相信我明年还能有这样的收入，对吧？这就还是回到一个生活成本这个概念啊，就是真正影响一个人愿意不愿意消费的这个意愿啊，不只是说你终端的这个商品价格卖多少钱，你卖100还是卖110，人家就不敢消费了，不在这儿，而是说他要面对生活中的各种成本，最终算下来，他还敢不敢消费，是在这儿。所以第5种成本啊，你就是所谓的你要为你的安全感付费嘛，对吧？通缩这个社会里面啊，非常容易被忽略的一种成本啊，就是说你比如说假设啊，2个人啊收入都是1万块，好吧，每个月都是收入1万块，那第一个人他觉得我的工作非常稳定，我明年还是收入1万，对吧？那你到后年我可能涨薪了，能到11000，他这个感受是这样的。好，第2个人他都不知道他2-3个月后会不会失业，那哪还有这1万呀？那怎么办？对于第2个人而言啊，他的这个消费就完全不一样了，他会把钱存起来，对吧？应对未来的不确定性啊，他得减少旅游啊，我不换车了啊，先推迟买房啊，孩子也不敢生了，减少娱乐啊，甚至可能牙疼，这看牙医我都得往后拖，对吧？为什么？你不是说你现在没有这个钱，而是说他就是在为他的未来的安全感得存这个钱，对吧？储蓄啊，就一个社会的这个不确定性越高，普通人就需要保留越多的现金嘛，对吧？其实这也是一笔税，就叫安全感税啊，没有人真正收你这笔钱啊，你自己交的，对吧？但是如果越来越多的人啊，中国人就是这样，越来越多的人去这么做的话，那就形成了一个循环嘛，担心未来，所以不消费。那不消费，就刚才我们讲过了，通缩的这个漩涡是吧？那企业利润就下降了嘛，那怎么办？我就减少招聘啊，减工资啊，对吧？裁员啊，那人们的这个工作就更加不确定啊，那大家就更加不消费啊，这就是通缩非常难解的一个地方。好，那就又回来这个问题了。那我们如果说中国现在啊，表面上看确实是一个通缩，那会不会有一天，就是在这种很糟糕的情况下，经济很糟糕的情况下，连这个终端的消费品价格都摁不住了呢？你的这个其他的生活成本啊，这些公共服务价格也摁不住了，政府摁不住了怎么办？那不就变成就是滞胀了吗？对不对？那我们来聊聊政府能不能一直压住这个价格？可以啊，中国政府可以相当长时间的压，但是是有代价的，就这个事情不是没有代价的啊。那我们讲讲啊，成本这个东西，只有可能去到4个地方啊。第一个就是企业承担嘛，对吧？企业承担这个成本，价格要压住啊，但是企业承担这个成本，那怎么办？就是利润下降了，降薪、裁员，企业减少投资什么的，对吧？第2个去向就是政府承担嘛，啊，我给你去什么国补啊，补贴什么，但这也是有代价的呀，就财政赤字嘛，政府的这个债务增加嘛，那你只能压缩这个政府在其他方面的支出嘛。好，第3个去向就是消费者承担嘛，那如果消费者承担，那就是价格上涨了嘛，这不就直接涨上去了嘛，通胀了嘛，滞胀了嘛，对不对？那好，第4个去向就是这个供给端来承担嘛，那你就是整个数量减少，品质下降，服务下降。大家记住啊，就是成本只有这4个去向啊，没有第5个去处，这可能有第5个啊，那叫神话，叫魔法是吧？那没有，对吧？你比如说原油涨了30%，那你这个进口成本就是增加了呀。好，然后政府发了一个文件说啊，不准涨价啊，油不准涨价，那成本就消失了吗？没有，世界不是这么运行的，对不对？那所以当政府它必须要稳这个物价呀，啊，就你如果现在中国物价都稳不住，那就更乱了，对不对？所以
那你这个控制到极端情况下，这个价格本身就变成时间了。这是什么意思啊？给大家讲讲。我们做一个极端的思想实验啊。你比如说，市场上某一个东西啊，在目前的这个供求关系下，正常价格10块钱。好，政府说了，我为了保障民生啊，这个东西只准卖5块钱。那剩下5块钱啊，政府说我来补贴。好，我有这个财力一直补啊补。那有一天如果政府没有钱补了呢？对吧？那你这个厂家就你生产一件就亏一件啊。那你政府有一天说我不补了，那对于生产商来说，我就只能减少这个产量了吧，对吧？减少产量的这个东西，这个商品的供应就下降了吧，供应量就下来了。但是价格又不能涨，是吧？政府还就强行的压着，但是我又没钱给你补了，那最后怎么着？那缺货呗，对吧？我生产不起了嘛，这东西就没了嘛，缺货了。那如果一个东西啊，一个商品或者一项服务，它变得缺货了，稀缺了，那大家想想，什么东西变值钱了？那你就得，你有资格才能买到它吧，你有关系你才能买到它，才能得到它吧，啊，名额，对不对？通过一些黄牛，你要排长队，啊，甚至呢，就是最终政府用一些我们上一期节目讲的票证啊，用一些粮票、邮票，你才能买到这个东西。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说，我觉得市场价格呀，很残酷的一点就是它不只是告诉你这个东西值多少钱，它其实是告诉你什么东西是稀缺的，对吧？你政府你可以禁止价格上涨，但你能禁止稀缺吗？这个事情本身你禁止不了吧，对吧？你不允许用这个货币啊来这个分配稀缺资源，那就肯定出现另一种分配方式嘛，对吧？另一种分配方式可不一定比这个价格更公平啊，而且往往是更不公平，对吧？你一切啊，市场经济一切都用钱来衡量的时候，这是一个公开条件，对不对？这个东西卖多少钱，10块钱、5块钱，还是卖100、卖110，这是一个非常公开的条件，你有钱你就买。但是你政府强行就把这个价格就不让它按市场经济走，我为了不通胀啊，为了不滞胀，我就要把价格摁住，强行干预。那好。你最终就这个稀缺性就没有办法在货币上反映出来，那反映在哪里？那就是一些隐性的东西了，黑箱操作的东西了，关系、权利、你的身份啊，获得的这个配额等等。那有意思了，你如果没有这些东西啊，比如说啊，你现在买一个东西，你现在需要凌晨3、4点去排队，价格没变，政府压着呢，但是你付出了额外的时间成本吧。如果说这个东西你需要去求人你才能拿到，那你付出的是什么？关系成本吧。那如果你是得有一些体制内的某些身份，你才配拿到这个服务和这个东西，那这是什么？这是制度成本吧。这些成本都没有在 CPI 的数值里体现出来哦，对吧？但它同样这都是生活成本啊。所以我觉得修正一下，我原来做过节目啊，我觉得修正一下，就是中国最后不一定啊，就一定是滞胀啊，不一定啊，这不一定。但是呢，我觉得中国未来有4条路吧，也是四个啊，有4条路有可能的。那第一个呢，最好的一条路啊，最理想的，当然不太现实啊，我们也聊聊，就是说，需求恢复了，对吧？这个居民的收入啊和信心都恢复了，房地产呢也就完成了这个出清啊，卖的还行啊，消费呢在这个整个 GDP 中的这个比重啊上升啊，最后回到大概2%左右的这种温和通胀，这是最理想的状态啊，但是几乎不可能啊。那好，第2条路呢，就是中国第2种可能的路，就是继续的长期的低需求，但是产能又过剩，价格竞争的很厉害。那中国就是会长时间的维持在一种低通胀啊，甚至局部的通缩。那这个事情其实是已经一段时间了，对吧？那我觉得它会发生变化的。那比如第3条路啊，就是说需求仍然很弱啊，但是能源、粮食、原材料
汇率等等这些外部成本都在大幅上升。那企业最后就只能把成本往这个居民身上去转嫁啊，那这就是典型的滞胀啊，典型的滞胀。那这个事情，我觉得很有可能啊。那当然还有第4条路啊，那我们今天也是额外的去提醒大家，就是一个经济呢停滞了啊，停滞了。那但是政府呢利用补贴，利用价格管制啊，利用一些国企和行政力量这个手段啊，阻止这个大量的成本直接反映到这个终端价格啊，这就是我们刚才一直在聊的，对吧？就是说统计数字上这个 CPI 并不高，但是呢没有反映到价格里面的这些成本啊，就会一层一层的都转移出去。转移到企业，转移到政府，转移到你的工资，转移到公共服务的品质，啊，转移到你的整个人生的付出的时间啊，什么的这些成本啊。那我觉得这个状态到底叫什么呢？它跟刚才那第3条路啊，典型的滞胀又有点不一样，是吧？那我觉得，有人会发明一个词儿啊，这就叫隐性滞胀、隐形滞胀。也不太准，是吧？就是我觉得不发明词儿了吧，我觉得其实就是一种被压抑的通胀了，就是它本来应该通胀，价格本来应该涨啊，你政府强行的压制住了，这就被压抑的通胀，对吧？那你再加上经济停滞啊，它就是一种非典型的滞胀吧，只能这么说。我们不纠结在这些词的定义上，没什么意义啊。我觉得这个普通人不是通过这些经济学名词啊，通缩也好，滞胀也好，去理解，它是切身的感受嘛，对吧？就是你经济不好嘛，但是生活又没有因此变得更便宜啊，因为你如果是通缩，你会觉得便宜嘛，但其实滞胀是说你不便宜啊，很多东西还是涨上去了。所以未来中国可能是一个挺不一样的感受啊。比如第一层就是你在比如工业品的这个世界里啊，你比如说汽车、手机、家电啊、衣服，什么的，中国是一个生产大国嘛，对吧？这些东西可能因为产能巨大、竞争激烈，这些东西的价格可能会非常便宜啊，继续通缩，这是一层感受啊。那第2层感受呢，就是你在这个资产的这个世界里，你的这个房价会继续下跌啊，你会感觉到你的账面的财富在持续的变少啊，好，这也是很真实的一个感受。好，第3层感受，那就是你怎样也不可逃避的，你每天都要面对的这个就是柴米油盐啊，这些生活的世界，医疗、养老、公共服务、能源、水、物业、教育等等，就维持一个家庭正常运作的所有这些东西。这些价格可未必会跟着刚才说的那些工业品啊一起下降，那些是可以产能过剩啊、竞争压力的，它还可以出海什么的，这些东西不是的，这些东西就是成本在上涨，国家补贴不动的时候，我觉得人呢，最终就会感觉到什么？特别简单，就是这些消费品非常便宜，但是你觉得你的生活变得非常贵。就是这样，就可能买一台车啊，一个电车很便宜啊，电视也特别便宜，便宜归便宜，但是你不敢买。为什么不敢买？不是因为它贵，而是因为你不知道你明年的这个工作还有没有，你的房子还在跌，啊，父母在变老，需要养老，然后你的孩子还找不到工作，啊，你医疗养老都要留钱，对吧？你所有的地方生活成本你都要留钱，然后未来巨大的不确定性。经济停滞，在这种情况下，你说啊，一个中国的家庭敢不敢相信未来啊会变好啊？那这个时候你告诉他这个电视、这个电车再便宜，他敢买吗？他敢消费吗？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就是你单纯刺激生产解决不了这个问题，对不对？因为一个怎么说呢？如果你这个经济体，你的问题是说我的商品太少，就像原来前苏联似的，是吧？那很好办嘛，我增加生产嘛，对不对？但是中国的问题是商品太多，然后人又不敢买，对吧？那你怎么能继续增加产能呢？这不就很尴尬吗？那结果是什么？就企业继续打价格战嘛，现在利润就继续变薄
然后人们就工资啊，就这个承受压力就很大嘛，你只能降薪啊，甚至被裁员，大家就更不敢消费。所以今年这个 IMF 啊，这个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谈中国的时候就说嘛，就说你的怎么说呢？核心建议啊，就是你仍然要向这个消费驱动型增长模式去转型，就是中国你要往这个方面去转型啊，你不能继续依赖这个出口和投资了。所以中国真正需要解决的问题，不是说怎么让大家多买东西，而是说怎么让大家敢把这个钱花掉，这是完全不同的问题啊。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今天政府给你发了一张500块钱的消费券啊，让你今天去买东西，是不是？但是呢，你可能很担心你明年就会失业，是吧？所以你现在需要的是什么？你现在需要的不是说你再给我一张500块钱的消费券，这不解决根本性问题，对吧？所以很多人理解说，那我们中国就是什么叫刺激消费？就是让大家敢买东西就行了吗？我东西卖的便宜一点，价格压住啊，然后各种淘宝上什么国家各种补贴啊，什么一会儿又国补啦，这一轮又一轮啊，让你可以以更便宜的价格啊，更多的给你的这个消费券、刺激券，你去买这个东西，好像只要把东西卖掉了，解决掉中国产能过剩的问题，中国消费就提振了。不是。当你担心你会不会失业，当你担心所有东西，你的房子在贬值，你的家庭这个财富在缩水，一切这些东西的时候，给你再多的消费券，还是不解决根本性问题。根本性问题是什么？就是我需要稳定的收入预期，对吧？不是说你突然天上掉一张500块钱消费券给我，我买这么一商品就完事儿了。我需要可靠的医疗，可靠的养老啊，更低的这个教育方面的焦虑啊，我能够很清楚的看到我的这个整个资产的一个未来的走向，对吧？我不能说我今天花掉这1000块钱，然后明天我就陷入这个危机了，对不对？你把这些东西对于未来的这个预期稳定了，这才是真正的解决消费问题。所以我觉得最终啊，我们说就是真正决定中国未来生活成本的，大家不要看这个 CPI 这个指数没用啊，看什么？就是看你的叫居民承担比例。这是一个算是比较新的观察经济的角度啊，因为你就以后不要再问什么啊，这个季度 CPI 多少，中国现在房价多少，超市里猪肉卖多少钱，你应该问的是另一个问题，就是整个中国社会的这个运行的成本，整个中国社会啊运行的成本，最终有多少比例是由居民来承担的？你最终要看这个事情来判断中国这个整个社会是不是滞胀了，对吧？比如说医疗成本增加了，谁付这个钱？你付还是政府付，对吧？养老成本增加了，谁付？地方财政收入下降了，这些公共交通啊亏损什么的，最终这个钱谁来付的？能源转型，什么城市基础设施的维护，政府的这个债务的这些利息什么的，都谁来付这个钱，对吧？如果啊这个答案是政府来付啊，好像就是这个账做得很漂亮啊，不是老百姓付的这个钱啊，让你们相信没关系，都是政府在承担啊，政府顶住一切压力，保障民生什么的。那你就要问第二个问题，好，政府你付所有这些钱是吧？你的钱哪儿来的？对吧？政府你的钱哪儿来的？从企业来的？从老百姓的这个身上收的税啊？国企的利润吗？卖土地的钱啊？对吧？你最终还是整个社会啊，对吧？就是说，所谓的政府替这个老百姓承担了一些成本，不是说这成本消失了，只是付款的时间、付款的方式，以及假设的这个付款人改变了，那其实什么都没变，对吧？钱还是中国人在付，一切的成本啊。所以我觉得
最后吧，我们聊一个问题，就是未来中国可能最值得担心的，还不是说所有的东西都暴涨啊，因为很多人就简单化啊，他就会觉得啊，中国未来经济最坏就是崩了啊，人民币崩了，物价暴涨，就可能比如一袋米卖几百块啊，什么什么的东西一天一个价，就想的是那些乱世中的那个景象啊，那当然这是一个极端的情况，对吧？但我觉得。也不是说完全没有这种可能啊，但是更大的可能是说，就是在一种非常平静的非常漫长的，你拿一个什么 CPI 统计表格都显示不出来的一种变化，但是你可以日复一日、年复一日的年复一年的感受到，就是房子一年比一年便宜啊，车也一年比一年便宜衣服可能也一年比一年便宜，对吧？但是你的工作越来越不稳定，你的工资很难涨上去，父母越来越老，你的这个所有的政府提供的这些公共服务污水处理收垃圾这那的，这都开始给你讲一些，慢慢给你讲一些成本了，也需要居民一起来负担一些东西了，医疗这些支出都在增加，那在这种缓慢的这种温水煮青蛙的这种情况下，你会切身的感受到焦虑你怎么办呢？未来是不安全的，你就需要存更多的钱。原来你可能2个人工作养着一家人，是吧？后来你可能要3个人工作才能维持过去差不多的生活品质，对不对？但是新闻会告诉你什么我们今年 CPI 只有1%，它终端的这些消费品价格还是没涨，但是你看看你自己的银行账户，你会觉得说，我为什么感觉越来越穷呢？就是因为这个价格并不是成本的全部，对吧？你政府它越有能力控制这个价格，那你那些没有办法出现在这个价格标签上的那些成本，它转移到哪里去了呢？对不对？所以未来中国不是说突然这东西就吃不起了，而是说这个东西你看起来你还是买得起的，但是你可能越来越不敢买，对吧？那物价也许没有失控但是你生活就是没有这个空间了。那当然这样的情况表面上看还是通缩是吧？不是，对吧？能不能听明白？其实这就是滞胀。这就是滞胀，只是那个胀，那个通胀，并没有体现在这些工业消费品上，并没有体现在一些这个居民的这个日常的消费品上，但是这个通胀这个滞胀里边这个胀，体现在了你的各种生活成本上，所以这不是通缩，这是滞胀，我觉得就是。简而言之就是你维持一个普通人的正常生活，你是不是比原来难了，对吧？是不是比原来难了行吧，我觉得就聊这么多吧聊都有点郁闷了。但是我觉得就是得把这个事情得说清楚得说清楚。所以今天做这一期北京结构讲，把这东西都聊透了好，感谢收看、订阅、分享。